上次录视频是发烧后的第3天，当时神清气爽，精神十足，觉得自己就算不是天选之子，至少也是万中无一的耐烧野草，马上就要击败这群看不见的敌人，走向最终的胜利了。但事实证明，那天的状况充其量只能算作一个阶段性的胜利。第2天，敌人就开始纠集残部，向我发起了疯狂的反扑，并且成功制造出了一系列令我心烦意乱的症状。首先是鼻塞，但还没到水泥分鼻的程度，两边都留了一丝缝隙。除了睡觉以外，平时可以勉强用鼻子呼吸，但是声音比较大，有时会出现口哨声。另外，嗅觉出现一定程度的退化，坏处是闻不到饭菜香味，好处是上大号不用通风了。其次是咳嗽，倒没有小到拉嗓子的感觉，只是偶尔有些干痒，浅浅咳上几声，小咳怡情，于自己于别人都算不上沉重负担。然后是眼睛酸胀，稍微一用眼，比如刷10分钟视频，眼睛就像吃了柠檬一样酸的不行，用手一摸，眼球突出，好像马上要从眼眶里挣脱出来一样。说实话，这2个眼珠子跟着我呀，真是吃了不少苦。你们可能想象不到，看尽人情冷暖、生离死别的他们，也曾经像夜空中的星星一样清澈明亮。再就是持续的头晕，后脑壳有钝痛感，就像被人塞进去一个10斤重的秤砣。脑电波传输不畅，不能进行深度思考，无法组织出令人满意的语言，总是想说一些丧气话来寻求别人的安慰。每次说完了才突然记起，这个世界对于男人的要求是坚强，是闭嘴。最后是嗜睡，总是想睡觉，睡不够的感觉。早上一起床想睡觉，吃完早饭想睡觉，吃完午饭想睡觉，吃完晚饭还是想睡觉。我这几天平均一天至少睡16个小时，不是躺在被窝里刷视频打游戏的那种，是真的闭上眼睛去寻找周公的那种。这不，我录着视频，眼睛又有些睁不开了。既然这样，今天就聊到这吧，马上钻被窝困觉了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评论、转发，你的每一次点赞都会在这双暗淡的眼睛里点起一丝光亮。祝大家健康